各位朋友，我们是来自于马来西亚的东部，东马的林布里的城市。那么我们是属于一间运输大件跟普遍上的运输货运公司。那么我们很高兴，在我们在2004年之后越南货物之后，我们认为它的性能呢，对我们的公司有很大的帮助。在用这沃尔沃车轮的时候，我们也感谢他们的技术人员不断跟我们跟进，因为在过去我们随着这些货品跟我们所跑的路途上，我们有许多就是在比较凹凸不平去山区的路上跑的时候，那么在他们的技术人员多久的支持以及改良之下，说我们这些货品运输到比较深远的内部，在他们的支持之下，我们进展得非常好。
Oh, yeah.